飞机上边这个小翅膀是干嘛的啊？这个东西叫压翼，它是给后面这个主翼提供更多升力的。你们看主翼都有一个特点，飞机机翼都有一个特点，上半面是一个弧形，下半面都是平的。这样的话，上下造成一个气流差，就能给飞机提供一个升力，伯努利原理嘛，对吧？这个压翼它的目的是产生更多的湍流，让这个机翼上下的这个气流差更大一些，从而给它提供更多的这个升力。那么最后咱们问一个问题啊，伯努利原理是不是飞机起飞的重要因素？